他拜托我一定要在那时之前替他接生。我问他原因，他只说时间所剩不多了。产后才2个小时，他跟宝宝就离开病房，而他随时将会因脑癌过世。其实他是在硬撑着跟癌症搏斗。有时候我们不禁自问，我们为何生于今世，而今世我们又该做些什么？孩子终于及时躺在爸爸的怀里。也许我们真正该问的是，我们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孩子，爸爸拜托你要好好照顾妈妈哦，一定要好爱好爱她，还要记得我也爱你，爸爸真的好爱你，照顾好妈妈。